台湾第一个球季，觉得目前自己适应的如何？适应的还蛮，我觉得还蛮习惯的嘛，因为到后面有慢慢找回自己的感觉、自己的节奏，然后对于中指打者的一些配球模式这样。应该说前面的时候你不一定一直有持续在比赛，你只是说不定只有练习或是稍微的比赛而已，但你要一下就踏进来打职业这个可能连续三四个月的赛程的话，会有点没有办法那么快就进入状况，这是我觉得半季进来的一个问题点。在进来前，就我跟兄弟练习了这样一段时间嘛。那我好奇，你有意外之中会被兄弟选到这件事吗？嗯，还是蛮意外的，因为我毕竟去年的选秀大家都很好嘛，有至少六个旅外的球员，大家说在国外的level 都比我高，自己该拿什么去跟他们竞争，这才是重点。那我很高兴兄弟在第一轮就选到我嘛，然后我觉得蛮意外这样。那时候就应该知道会跟阪神的，比如说前辈是会助总教练，然后 Kevin 都告诉他们说，我们要同队了。他们有做什么反应吗？没有，因为其实应该是说，在选秀前我已经在兄弟练习了，所以几乎都遇得到嘛。跟林翔还有 Kevin 成败其实也很早就可能两三年前就认识了，所以也没有特别打电话去跟他们讲这件事情。对你来说，其实去年我觉得可能还不到完美，对不对？毕竟第一指名的我们大家都知道关注度很高，你会觉得这件事会让你比较有压力吗？还是更有动力一点？我觉得都有因为毕竟大家一定会关注你说，因为你身为球队第一指名，然后丢的好与不好，大家都一定会放大检视嘛。动力就是说，假设我今天这场丢的不好，但是我身为第一指名，我应该要做到我该有的东西嘛，所以会去更努力的去想要让这场比赛、下一场比赛丢的更好，然后让自己变得更好这样。有去看那些压力吗？还是你就是想说不要去看，比较不会去想？多多少少还是会看到嘛，这是不。因为现在网络这么发达，多多少少可能是不避免，但是变成说把那些压力变成自己的动力，应该是说大家在讲你不好或是怎样的时候，其实就代表说大家有在看你丢嘛，自己要怎么让自己丢更好，让他们觉得对我反观，这样这才是我觉得自己该做的。就是我觉得把自己每一场都做好，然后就算结果是不好，但是你做得好，那我对自己这场的比赛，我就其实就问心无愧这样。蛮好奇你自己觉得先发跟中继哪一个调整对你来说是比较更快速上手吗？还是说你觉得差异感在哪里？我还是习惯丢先发嘛，因为毕竟丢一休，因为在台湾可能是丢一休六。但就是你有丢完一天，你有六天的时间可以调整，因为像中继你每天都要上场，你可能今天好，然后明天状况就不好，但你要怎么状况不好的时候马上去调整回来，我觉得这对我来讲是蛮难的一件东西的。听到副总的状况，我蛮好奇你当下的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当就是因为我隔天也没有到重的打击，但是隔天我去找令赏嘛，然后他也是跟我讲说，这是我要改变的东西，然后因为我当下我是看到新闻出来我才知道的嘛，那之后我就去找令赏，他也跟我讲，当然是变成说我们两个就是互相知道自己，他跟我讲什么，然后我知道什么，然后这样就好了这样。发现开场时候越投越好吗？我觉得其实对我来讲没有什么太大的不一样但是越投越好，那可能是刚刚好运气好吧。毕竟我觉得你跟令赏的认识是很有渊源的，就我蛮好奇在你眼中他是一个怎么样的总教练？就是一个算是比较严格一点，然后也比较严肃一点嘛。因为我相信他的严肃跟严格是希望对这个球员是真的好，然后才会这么严格嘛。因为应该说严师出高徒嘛，所以。我还不完全是高徒，但我希望我是成为那个高徒。对，因为其实我在日本没有遇到令赏，完全没有。对，所以我不知道他在日本的那个情形这样。感觉起来对师队的表现算是最好的，有发现这件事吗？对，我也发觉我去年丢同一师丢的比较好，就是都能把分数压得蛮低，然后又丢的局数都比较长这样。我也不知道，因为对我的感觉来讲就是。应该说同一这队的我丢的直球他们比较容易去打不好跟挥空，所以变成说我在丢起来会比较顺手之类的。到台湾大赛那一场，第二场那场先发，可以谈谈一下那一场你觉得
觉得对你来说的意义吗？我觉得意义真的对我来讲蛮大的，因为能扛第二战，我觉得在一个球队里面应该扮演蛮重要的角色嘛，然后对自己也觉得蛮不简单的，因为毕竟又丢在很多好的先发投手前面，又能拿下胜投，然后我觉得就是一个人生中很棒的一个回忆啊，因为毕竟已经过了，虽然只丢五局，但我觉得那五局其实也丢的算蛮辛苦的，这样一开始上去其实蛮紧张的，可是就是丢完第一颗，然后整个心情就放下了，这样。有印象最深刻的一个打席吗？当然是主节那个、啊，主节那个打席，说真的，我丢完其实蛮累的，当下真的蛮累的。因为连续丢14颗，算是第一次丢满的，而且那一局好像就丢了30几颗了吧。其实那一局丢的用球数蛮多的，这样，然后现在有过这样。对兄弟来说是回来很久，对你来说算是老一回来就拿到总冠军。你有没有跟队友讲说，是我是幸运星之类的？没有，我没有说我是幸运星。不会太小吗？就是第一年回来就拿冠军嘞、欸。不要这样讲。其实第一年就拿冠军，其实我觉得蛮不可思议的吧，因为毕竟应该说兄弟之前那么久都打进总冠军赛，但却都没有拿到，就只差那临门一脚。那今年我回来，我能帮助到球队拿下这个总冠军，我觉得对自己也是一个肯定吧。说因为每个打职棒都是为了总冠军嘛，每一年都是为了总冠军而打嘛，那今年才打半季就可以拿到这个总冠军，其实真的蛮，其实也是蛮感谢队友的，因为毕竟他们上半季拿冠军，然后才有这个资格去打总冠军嘛。其实他们也都会偷点我一下，就说好险今年回来就拿总冠军。你就不用感受到那个压力，不用感受到那个压力啊，那个压力对我觉得对其他人一些老将其实算是蛮庞大的一个压力，这样。我觉得啦，应该还是会有很多人会抱持的不看好你的生命。其实以现在这个状态来说，你会想要怎么去告诉他们说，其实你自己可以，或是打脸他们？就很简单，就是把比赛的成绩丢出来，把自己该有的实力丢出来，这样就好了。但是5年嘛，有没有一个新的期望？新的期望，希望自己能每场都丢，至少丢满7局好了。就身体健康是一定要的嘛，因为你没有一个好的身体，你没办法打完一整季嘛。但我就是，我真的希望自己每场能至少丢满7局，这就是我今年最大的目标。为什么7局不是6局？因为我去年都没有丢到7局，我去年有丢6.2。没有丢满到7局，所以我希望这是我今年的目标。这样一直丢不完7局的点，就是因为我可能丢完6局，球数就破百，这就是我一个就是用球数过多啦。但是我一直在寻找，像 Kevin 陈班这样，因为他有时候丢到第8局才90几颗，那我丢第6局的时候就已经90几颗、100颗了。我就是会问他说，到底要怎么用方式去用比较少的用球数去解决打者这样。他其实就是说不要太去闪打者嘛，然后尽量去攻击打者。就算你丢到红中，说不定他那个球不是他想要打，但他有办法就是出手然后打不好，就是让打者打不好，不要一直强求于要一直边边角角或是三振打者这样。那他应该也算你的轮值假想敌。对，我们和平竞争。会不会想跟支持自己的球迷说些什么吗？谢谢一路支持我的球迷啊。那今年我会继续加油，继续努力，然后去为兄弟拿下2连霸这样。你有看那部戏吗？我有看，蛮入戏的。就是我有看完了，但也没有到很入戏。那凶手是谁？凶手我不知道是谁。